平埔族在其实，在台湾，就是我们要想象，就是说，不是这些汉人来以后，这个整个江南平原或台北盆地都是没有人，不是，是有很多活动在进行，有部落。所以我们看到这些契约是有土地的叫买卖在那边去，比如说台中那边，像我的家那边就是叫做所谓番头家。对，什么叫番头家？是汉人来当佃农。头家是这个所谓这个首藩，首藩，所以叫番头家。番头家，番头家。对，所以这个中研院的柯志明教授还写一本书，里面就有很多地契、田契，还有这种租约，就来谈那时候汉人跟原住民之间的整个交往的过程。也就是说，其实傅建中忽略掉一点，他是想到的原住民都想到的是我们现在看到高山地了。好，他完全他想到无缝了。对，他忘记了那时候整个嘉南平原、整个台北盆地，甚至整个中部，其实是有非常多原住民在活动。我们家有啥番罗乡呢？番罗对啊，番罗嘛是。有啥有啥番啊高呢？因为你即马叫做番的吼，全岛做侪东西啦。哎，家己迄平埔的呢？你我马到番啊了啊，番啊了啊。戴宝春老师因个地址叫做番社后啊。哦，所以其实有一个真悲哀的所在，好多好多。我讲迄个番，唔是讲离山内底，但好多番是平地天平地做番啊。因为最早最早汉人来是做外籍劳工嘛，好多你老师讲的嘛，是来是来家讲黑拿来开垦啊，讲租地啊，是讲买地嘛，甲平埔族。老汉咖啦，这些平埔族人，也许因为他天性善良，也许因为公因为是母系社会，汉人都来一个是查甫的，然后呢入赘通婚，用到不一样，所有的平埔族的土地拢红骗，拢红骗，啊不是不是去用手，所以他以前的眼中的客人。说变形伊的主人，对对对，没有，所以平埔族就被消灭掉了。这是几个几个几经悲哀几个现象呢？其中我讲的是汉化了。哎，嗯，清朝哈，乾隆1758年之后，有相当多的政策开始汉化，社学哦，社学校嘛哈，啊，教45经嘛，啊，你意见开始不一样嘛。第二，要求改服装，风俗习惯开始改变，这个也有影响。其中还有一个更大影响，就是什么四姓。因即卖要开始扣税嘛，啊扣税，啊你这名一关到落等做歹写嘛，啊你爱改做单刀直入的，啊就开始给你试信，然后你即种叫姓黄，啊即种姓潘。哦，所以我规整拢说对呢。对，规整拢说对，所以我这里有个资料。四姓啊，你来。四姓哈，我这里有个资料。第18世纪中叶之后开始四姓，一直后来出现了很多姓这么多。哎哎哎。哦，大姓姓李的姓李的姓王的姓黄的姓，一大堆这大。哦，啊，先开始姓潘上济。潘。啊，后来呢，我就挂了怪姓嘛，出来含那螃蟹姓嘛写出来了。是。哦，啊，力量的力，哎哇，哎，所以。大姓小姓拢有，所以你有诶姓了吼，一代两代，啊你语言阁未晓啊吼。廖俊讲我吼，我姓里面就是为西河来，中原的西河。我姓李诶，就是龙溪啊，我姓陈就是银川，就开始安尼，甲你错乱掉了，哦，错乱掉了，而且很，所以对不起，我们应该这样讲，就是说，搞不好原来我们的母系社会，咱的老爸是咱的祖先用招，对，有可能啊，咱是用母系社会的名，对啊，啊，到个清朝统治的时阵，伊为了要通敌，所以给你赐姓，赐姓，赐姓啊，譬如讲我姓郑，对啊。哦，安尼，啊，你来6岁，啊，现在故咱就拢姓郑啊，所以咱的母系咱名咱唔知影，所以搞不好咱嘛起码上面瓦斯利，瓦什么？瓦利斯，瓦利斯贝林，搞不好。您请讲。因是高山族系统啦。哦，应该高山族，高山。因为迄个是，因为改姓是后来国民政府来来改了。哦。譬如讲，迄个莫纳鲁道，啊，莫纳鲁道改做姓张啦。啊，要改纪念个叫张公啦。张公。我莫纳鲁道变张公。起码这个原住民族的遗将，这个是死人。遗将哦。一将可能嘛是凶死，一将八路，一将八路，一将八路。因为显示啊，因他们是继承嘿，对，父子联名，因爸爸的名字变成他的姓，嘿，是一代一代有一关相承，代代相承呐。譬如讲，我叫陈立宏对不？对，立宏什么？嘿，我囝就变立宏啊，是什么名？嘿，立宏国栋。啊，一个国栋，嘿，什么鬼啊？那嘿，原来是这样，嘿，五代传承啦。是是是，我刚刚想比亚的讲，你看，所以对不起，我插个话的讲，所以如果刚刚清朝用社学、赐姓，还有什么改服装，改服装，所以平埔族就这样消失掉了，消失掉了。所以我们记载里面还有一个，还有一个哦，到了1881年，光绪7年哈，那个台湾各府县、州县哈，下令将所有的平埔族划入汉籍，
所以你本来属于平埔族，现在就变成这个汉族。是是是，反正你的威力也不要讲啊。所以吼，所以国民党时代来原住民啊，什么瓦利斯贝人，黑龙江叫什么陈什么陈忠雄啊，陈什么挖沟，所以那个到最后如果没有把它改回来，最后也是消灭，身份就没有了啊。金素梅、高金素梅一样啊。啊，所以来讲阿里族，休息一下，进广告。